桑树多摩川旁边的河滩上，一棵特别大的桑树。哎呀，我小的时候啊，就在这桑树上接这桑子吃。我尝尝，好甜，真的好甜，好甜好甜，我准备摘两个吃吃尝尝。日本的超市里吧几乎没有卖这桑子吃的。每年有2周左右的时间，如果出来到这河滩边上，就可以摘几个解解馋。这桑子啊，如果黑透了的话，特别甜，像蜂蜜一样甜。好大的一棵树，我准备在这摘一摘。鸟啊，你慢点吃啊，我也再来吃几个。哎，看这桑子。我跟鸟一起来吃这桑子。好了，真甜。甜呐。